先选驻专，按 Shift 键哦，这样才多选。OK 啊，因为之前有同学常常多选哦，他选好像会选不到啊，或者是选错了。那取消多选，记得你不能在这四个任意这样切，切来切去它还是没有取消，取消一定是点这四个以外的，这样就取消了。OK， 所以多选哦，跟取消多选。OK 啊，如果你多选之后呢，你就可以把公式做一个。另外三个也可以把公式带过去，这样会比较简单一些些。好，接下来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下一题。下一题的话呢是有关那个饭店管理，所以请各位把那个饭店管理这一题打开。第一个就是它其实这一题就两个部分，第一个请你先帮我产生 booking ID， 第二个呢请你帮我根据 booking ID 去帮我查出查什么呢？查这个 住房的这个人，他的全名叫什么？全名哦 ，OK， 他住哪一个房间？住几晚？多少钱？总 total amount 就是总 total 花了多少？就是比如说你住几天，总共多少钱哈？所以两个重点哈，第一个是产生 booking ID， 那这个 booking ID 哈里面大概可以参考一下吧，这个也是在饭店管理。这个云端白板里面有啊，题目在这里啊。基本上，因为这个题目的话哈，也是一个考试的题目了哈。其实这个也是证照考试的题目了哈。那里面的话，基本上呢，我们要产生的大概逻辑是这样子。各位可以看啊，这个 Booking ID 的逻辑一，根据饭店把饭店的缩写查出来，比如这家饭店的缩写它叫 L1 吧哈 L1。那所以呢，会有一个饭店的那个就是一个对照表。这个对照表的话呢，实际上呢，你可以根据什么呢？叫做在这里这一个，有没有？它这个应该是对照表，应该是叫什么？叫Hotel Detail。所以你可以根据那个 Hotel Detail 里面的这个对照表里面的第二栏。第一栏是它的全名的哈，第二栏就是它的缩写，所以你可以根据这个 hotel detail 哈这个对照表，那它是在第三个工作表里面。第二个的 ID 部，然后第二个是什么呢？0106，它指的是什么呢？它 check in 的月跟日哦 ，OK 好，所以特别注意第一个哈，这根据这个前面这两码哈是根据它的缩写。那后面一个 minus 减的符号哈，再来就是0106，就是根据它 check in 的日期，日期里面的月跟日，那如果不足两码要补零，那你要怎么做 ？OK， 第二个哈，所以这里的话怎么做格式化了？其实前面好像没有带过一个函数，就是做格式化，没有，就 test 啦，对不对？那 test 里面其实它也可以根据日期哈去做格式化。如果是根据那个月份的话，其实是 mm， 好，然后呢，日的话就 dd 啦 ，OK， 所以你就 mmdd 就可以了。你给他一个日期，然后 test mmdd， 他就会帮你格式化成月跟日。那一个 minus 符号三指的是什么呢？就是他住几天。那所以你什么 check out 日期减掉 check in 日期，但是好像差一天，因为他是几晚，你要再加一。就是他几天啊？最后的话呢，后面再加一个 minus 符号，再加上什么呢？他的 first name， 这样子的话呢，就是产生他的 booking ID。啊，这个 booking ID 也是唯一的啦，在资料库里面的哈，这是这个当成他的 key 啦。那这个 key 的话，当然资料库各位应该都有概念嘛，就是第一个，它一定是唯一的，不会重复；第二个呢，一定是有资料的，好，唯一的，而且是有资料的。那我们利用这个 booking ID 哈。将来呢可以反查回来，那反查这个是第一个所以如何产生 booking ID 怎么做呢？底下有相关的，不过你们先试着做做看那第二个就是说呢，再利用 booking ID 去查出到底住在这个 booking ID 的这个住户他的 name 叫什么？其实你怎么反查呢？其实你只要有 booking ID 之后，他的 name 他这边有一个什么？他的 first name 跟他的 surname 有没有？那你就会把它拼凑在一起，不就可以查出他的名字吗？还有他住几号房等等的了OK， 所以请各位呢，先稍微把这个题目打开，待会再来看一下这个地方。
刚那个清除，我们先从清除开始看啊。清除的话，其实就是把刚刚做那些地方的公式全部清空。那你可能要基本上哈，因为主要是工作表的切换啊，当然其他它哪一栏哪一栏都固定的，因为他们都一样嘛。我们主要是做 B 栏 ，B D E 好，然后 K L M N 嘛哈，这些栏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哦，就是跑几个，第一个是工作表回圈，所以清除里面大概第一个啦，我们来看一下编辑啊。第一个是我们总共两个回圈，第一个回圈呢是工作表回圈，所以哈，我们工作表回圈里面哈，其实是从什么呢？其实是从那个什么从之前一个工作表，其实你写这样就可以 ，for i 啊，比如说之前我们是，假如说针对什么？针对那个一个工作表柱专好了，那里面有几栏？我刚刚讲了 B 栏到 N 栏清空嘛，这个应该前面都有写过哈。然后 for i 等于第几呢？第三列到最下面一列，哎，这个前面有写过吧？哈 ，OK。然后 next， 所以你会发现哦，中间这个区块其实是单一个工作表的处理，外面呢是所谓的跨工作表的处理。那外面跨工作表处理哦，其实你会发现也一样会有个 for。有个 next， 好，那有什么差别呢？其实就是外面包一个哈，那多包了一个所谓的那个工作表回圈。那因为工作表回圈的变数名称呢，哈，我们不用 i， 我们用 s， 这个 s 实际上就是我用 sheet 的缩写了哈，工作表的缩 s 等于呢第几个工作表，第一个工作表到第四个工作表，所以你可以给哪几个工作表 ，OK， 然后呢多写一行，这个叫什么？序词物件哦，特别重要。这个序词哈，指的就是工作表的集合物件，也就是指的是刮胡后面有没有，指的是第几个。所以你先从一开始，然后一的话后面有个点 slash， 意思是说我先把游标先点到第一个工作表 ，OK， 应该可以理解吧哈？先第一个，然后游标放第一个对哈，然后去做什么事呢？做这些事情。next 回来对不对哈？哎，换什么？他一做完了变二嘛，所以第二个点 slate， 然后做什么？一样做同样的事情。第三个、第四个，哎，四个全部做完了。那最后多一行，当然这一行你不写当然也没有关系啊，只是说你会变成他游标会停在最后一个，因为一二三四嘛哈。那可是，一般习惯性我们都会切回到第一个，所以切回去的话呢，就是 sheet。刮胡一指的是回到第一个点 slate 啊，当然特别注意哈、哦，序词后面呢，你可以给数字，当然你也可以给文字。文字的话呢，就是它的工作表名称，两种叙述方法，你就可以去做到所谓的工作表切换的动作。OK 哈、哦，所以基本上当然这地方哈、哦，基本最重要就是从那个什么。单个工作表延伸，所以外面都是多的啦哈，所以未来如果你要做，最好自己回去再动手做一遍，你就清楚了。其实没有多很多东西啦，反正概念上都是一样的哈。OK， 清除，所以我清空，那再来你也想说，那其他这个怎么呢？哎，我要加上考评一二三四的话，按下它，那你只是看到它好像闪很快，但其他里面它做什么？其实哈。也是从刚刚清除里面哦，其实考评是从清除哈、哦、复制贴上而来的，怎么做哦？基本上哈、哦，我只是这个考评哈、哦、是把什么呢？把那个就是刚刚的清除有没有？上面这个清除嘛哈、哦，把它复制贴上，有没有？你会发现结构一模一样嘛，差别在哪里呢？差别就是说后面有多了什么？我们刚刚写的公式嘛。那这个公式哈，哎，怎么样把那个公式放到我们储存格里面？那我前面讲过两个原则嘛。第一个，如果它有双引号，我就把它变两个嘛哈。第二个，如果说它有列号，指的比如说第三列，它原来好像里面应该写的是像这边哈，本来是 A3 的，有没有？那我再怎么把因为我贴上 A3， 那只要看到有列号，对不对哈？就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 i 嘛，还记得吧？哈，双引号双引号移到中间 ，and 再移到中间
改成 I 嘛，然后前后怎样再加空白，哎，那有没有其他这个也有列号，对不对哈？然后大概这样子，哎，就完成了。不过哈，有一个地方可能需要改，哪个地方 ？rank 的最后面一列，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可能比较麻烦一点，就是说呢，原来应该写成多少？应该是写这样。rank 后面应该是加上什么？加上40吧。最后这个哈、哦，原来是这个，我把它 delete 掉了，这个比较关键。那这个怎么写哈、哦？这个的话呢，当然我们每一个工作表它的列号都不一样，所以呢，我就先拿什么？拿这个来改，一样 ，Ctrl C 的哈、哦，取消一下，切到这边，把公式贴上。那我讲过哈、哦，只要是这个。就用 I 来代替啦，啊，前面这边有一个写好的，我就把它贴上。那这个 M3 这个固定应该不会动，会动的应该是这里。可是问题来了哈，那我怎么知道最下面一列是哪一列嘛，对不对哈？所以呢，有几种写法，就是第一个哈，在这里面放什么向下追踪到的列，那其实你可以用这个来，因为这个就是总列数啦。我们要跑总共几列，拿这个放在这里面就可以了。那可是问题特别注意哦，你要怎么样哈、哦，把总列这个是总共几列，用来取代40。那这个做法哈、哦，特别注意哦。第一个哈、哦，你先把它选起来。第二的话哈、哦，先把它结束掉。这个地方的话哈、哦，把它40哈、哦，这个地方哈、哦，我看这个地方，因为它是一个。完整的字串，中间要放一个这个东西，所以先把它切开来，移到中间 ，end 再移到中间，那前后先空白，再把什么呢？把这个东西，啊，这个东西搬到它的中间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当然你想说，老师，那这一串这么长哎。其实哈、哦，要不就是说你还有一个方法啦，你可以在前面加一个 R 的变数 ，R 等于什么呢？等于这个东西，就是抓到总共几列嘛哈，然后呢再把它丢到这个中间，本来是40的哈，你可以讲跟刚刚那个加 I 的方法一样，双引号移到中间 ，end 再移到中间，你放个 R 就可以了，然后前后。加上空白，这样也可以，好，应该可以理解那个道理哈。那主要我们就可以抓到总列数最下面这一列，好，那再跑的话，基本上应该它这个 R 就会自动抓到。那如果说你不确定说到底对不对啊，你可以设中断点，我们来试一下，基本上应该 OK 哈。然后把它清除，这个清除有没有？那考评一下，我看一下啊。第一个这个 R 应该是40嘛齁，所以丢过来的话，这个它会先丢一个，那你看一下是不是40，没错齁 ,OK, 那其他的话应该就让它全部跑完好了齁 ,OK, 直接执行。好，每一个，那你把它切过来看一下，领主齁，那领主的话呢齁，它的总列数是101，有没有？OK, 所以它是101了，底下应该都101了。那办事员的话呢，它总列数是多少呢？总列数是65，没有，它就自己就会抓到了。OK, 所以特别注意哈、哦，关键点比较困难的，我先把它帮各位点出来。哦，你有两种写法啦，不就是把这个直接搬到这边中间，再不然就是说先把这个丢给 R 再放过来，两阶段的。OK 哈，所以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可以达到所谓的跨工作表的自动化。好，所以这个又延伸出去啊，因为蛮多同学对那个跨工作表比较有兴趣，但是相对的它的复杂度也比较高一些些啦。来，画面下还给各位一下，试一下。那这一个程式哈，其实在云端上也有啦，你们可以找到那个人事考评的云端上面，我有把刚刚这两段程式嘛。一段是清除哈，一段是考评。当然你可以直接，要不就是你可以的话啦，自己重新再插入个模组哈，重新再做这两个按钮。
最好是可以的哈。啊，如果实在不行的话哈，你就可以先参考一下我云端放的哈，就是清除跟考评。啊，实际上考评是从清除把它就是再把它做一个修改哈，也就是清除里面的那个空字串哈，本来是空的哈，啊，把公字贴过来，贴上去，啊，只是说列号把它改成 i。还有一个就是 rank 哈 ，rank 的最下面一列，把它改成总列数 ，OK 啊，所以这部分我想各位试试看哈。